我爸爸已经跟我下了。抱着爸爸下来，抱着爸爸。不用，不用蹦蹦蹦啊！你看好漂亮啊！拍手，拍手。哇，谢谢西多。到底是什么做的？你要收出，不要再脚打到打你了。你看，马上给他。对呀。爸爸太大声了吧？就看得到啊！哇，对呀，对，我讲哇，彩叶鸡。快点，那边好漂亮哦。哇。